为什么印度人见人爱，左右逢源，而我们却处处遭到围堵，处处被抵制？印度，一个神奇的国度。有人说和印度人做生意啊，你要打起180分的精神，因为印度人毫无信用可言，办事风格也是毫无底线，贪小便宜还不守时。在印度人的字典里，压根儿没有靠谱二字。小到国民，大到国家，这些特点在印度的国家层面体现的也算是淋漓尽致。我相信但凡了解一点国际关系的朋友啊，对上面这些话一定是100%认同的。但是啊，即使三哥这般不堪，为何却能在国际上左右逢源，人见人爱呢？而诚实、守信、勤奋、务实还爱好和平的我们，却要处处遭到围堵，处处遭到抵制，甚至被西方国家视为眼中钉肉中刺一般。这一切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今天的视频啊，你一定要看到最后，答案属实有些扎心呢，老铁。我是大熊。印度在西方的人缘到底有多好？不说别的，就说眼前俄乌冲突发生的一些事情，不管是投票制裁俄罗斯，还是相关涉乌问题，印度一律都是看都不看，全部弃权。而老拜却只是淡淡的说了一句，印度在对抗俄罗斯的问题上反应不稳定，是华盛顿盟友中的一个例外。这要是换成美国的其他盟友，那么这个盟友应该就比较悬了。而整个西方都在响应号召，咬着牙不买俄罗斯能源的时候，印度却大摇大摆的从俄罗斯进口巨量打折石油，并且还顺便附赠了一句，欧洲的问题是欧洲的，不是全世界的问题，怎么买都是我们的事，谁也管不了。那美国是怎么回应的呢？美国说呀，我要谴责你，然后呢？然后就没有下文了。但正所谓皇上不急太监急，美国国内还是有很多人看三哥不顺眼。比如这位啊，库普坎教授，他在出席印度国际新闻频道共和世界节目时啊，大骂印度是骑墙派，世界上2/3的国家都在谴责俄罗斯，印度你在干什么呢？结果话还没说完，印度主持人直接打断他的发言，并反驳道，你的发言在道德立场上站不住脚，美国人没有资格假装是民主和人权的捍卫者，美国才是暴行的罪魁祸首。Oh my God！ 而这条新闻啊，将在全世界范围内播放，没有任何限制。你就说硬不硬吧？印度如此直接指责美国啊，可满嘴跑火车的老拜竟然默不作声了。如果你说这都不算是什么实质性的问题，那再来说个更硬的。去年呢，印度拼了命的要买俄罗斯的 S-400防空导弹系统，而美国呢也是数次公开反对，可印度啊根本不屌你拜登，和俄罗斯的交易是一天也没耽误。而美国又是怎么说的呢？我们不想用制裁伤害到盟友，但印度必须好好考虑未来两国的合作关系。明眼人一听就知道啊，这话就是国际关系中的套话，等于没说一样。总之，印度在美国的底线附近啊是疯狂试探，而美国除了表面工作、语言谴责之外啊，是啥也没做。小弟们更是大气不敢出一声啊。这么一看，三哥是真的吃得开啊。而反观中国啊，自己发展好好的，谁也不招惹，却被西方一个劲儿的打压封锁。俄乌战争打得美国是应接不暇，心有余而力不足，但也要飞到亚洲来讨论围剿兔子的亚太战略，并且啊，还是不忘拉上印度。你说这到底是为点什么呢？都是大国，为什么差别这么大呢？你别看大多数印度人啊，总是操着一口蹩脚的印式英语，吃着与西方人口味完全不合的玛莎拉。但是我告诉你啊，无论从文化、文明、历史渊源等角度来看，印度跟西方都是铁打的亲戚。别觉得不可思议啊，还真是这样。首先从人种上来看啊，印度并非是大家刻板印象中的清一色黄种人，它属于多种族国家，包括白种人和黄种人，其中主体人种是雅利安白人，而雅利安白人和日耳曼人、斯拉夫人以及昂萨人同属欧洲白人，神奇吧？而且后来啊，英国人打了进来，在印度培养了大量一心向西的精英阶层，文化认同感也自然而然的被培养了出来。而且英国殖民者想要将印度这个具有上百个种族的国家统一起来，就必须采取各种强硬的统一手段，无论如何都得按着西方的那一套来。印度不听自然就要挨打嘛。当时没有枪杆子的印度屁也不敢放一个，时间长了便不自觉地向西方靠拢，说白了就是没啥骨气。后来英国人跑了，印度统治阶层啊便继承下来了当时的政治理念和治理模式，照猫画虎的把印度搞得也算是井井有条。西方搞福利政策嘛，他搞社会主义经济体制；西方搞自由经济，他搞自由化改革，甚至最后连西方人都承认啊，印度是世界上最大的民主国家。所以他们之间啊是有很深的感情，这是从骨子里散发出来的。而外部，印度奉行不结盟运动，
说白了就是搞中立，两边倒嘛。关于这一点啊，印度的确有一个天然优势，在当时参与该运动的国家中啊，就属印度最大最强，身后的小弟们都得听他的，矬子里拔大个，谁都无法忽视这么一个重量级的大国，所以美苏都在拼命的拉拢印度。而反观中国啊，建国后则签署了中苏友好互助条约，美苏美欧之间的关系那时候都啥样了，所以我们就顺理成章的成为了西方主要的打击对象。毋庸置疑啊，在这种情况下，印度这个香饽饽就能获得更多的利益，比如说武器，只要印度手里有钱，啥都能买，什么俄罗斯航母、大型反潜巡逻机、战略运输机等等。而这些家伙事啊，中国是想都不要想。而且就算是苏联卖给中印两国相同的武器，印方的性能也要更为先进。单从上面这一点来看啊，靠着两个大国的扶持，印度完全可以晋升为一个超级军事大国，并且把中国远远甩在身后面。但现在的情况是，两国信任印度是一方面，知道他头脑不发达，靠他赚点外快又是另一方面。因为印度的自主研发能力啊，实在是太差了，就算是免费给他一个先进武器，他都仿造不出来。想要提升国家军事力量，就得掏钱，时间长了就形成了一种依赖，不花点钱，三哥自己都难受。当然啊，这就吃了不少哑巴亏。就像08年印度向俄罗斯购买的辛杜拉克沙克号潜艇，然而还没乐呵几天，就在孟买附近的海域跟一艘货船相撞了。一艘货船呢，这都什么配置啊？一艘正儿八经的基洛级潜艇竟然能和一艘商船相撞。还没完呢，10年年初又因为电池故障原因起火，10年6月再次与其他潜艇相撞。前后啊，三哥向俄罗斯上交了上亿美元的维修费。紧接着更搞笑的来了，13年8月，潜艇停在孟买海军造船厂时啊，突然发生爆炸，是直接炸了，而且啊，爆炸原因不详。这才购买了仅5年呢。而三哥呢，自己也是尽力了，但是根本调查不出原因。而俄罗斯啊，看着爆炸的潜艇，知道这艘舰艇的价值已经全部榨干，而且再也没啥油水可捞了，就3言2语的把三哥打发了。三哥这钱呐，可都打了水漂了。但一直这么下去也不是个办法，那就自己造吧。2017年被寄予厚望的印度首艘国产核潜艇歼敌者突发海水倒灌，损失惨重。18年自主研发的首艘国产航母又因为工人在维修时操作不当，导致船上积存了200多吨大粪的化粪池发生了爆炸。是的，你没有听错，损失那叫一个惨呢。即便是这几年印度研发的 LCA 战机、阿琼坦克等多个重大武器项目，也无一例外均宣告失败。你说就这样式的，俄罗斯、英国、美国等军火商哪个能不喜欢三哥啊？而相反，中国呢，引进苏30 MKK 多用途战机后啊，立马反向研发出国产歼16，而最终啊也是青出于蓝。而其他领域就更不用多说了。其实说到底，西方总是敌对中国的原因之一，就是因为我们的自主研发能力实在是太强了。像当下的高超音速导弹，美国试验了3次，全部以失败告终，而中国1次就成功了，人家心里能不慌吗？老朋友都知道啊，咱们认死理，那就是得高超音速者得天下，对吧？而且放任这么一个有能力、有钱、内部又统一的和谐高速发展的大国崛起，只会威胁到霸权主义，威胁到西方花了大半辈子搞出来的旧秩序，这就是要颠覆整个世界啊！你就说他们哪个心里能舒服吧？其实印度就算不和西方成为铁哥们儿啊，也同样会为西方创造巨大的利益，因为他一身顽疾。咱们逐一分析啊。先来看粮食问题，印度平原多，耕地多，可偏偏降雨十分不平衡，地处热带季风气候，终年高温，缺水的同时还经常爆发洪灾。这话怎么说的这么别扭啊？还真不是，印度的气候啊，真的挺气人的，要么几个月不下雨，要么就直接给你来一次大的。作物成长期不下雨，干死一大片，勉强挨过干旱的作物啊，马上要成熟了，又发生了洪灾，直接给你冲毁。你就说气不气人吧？而且啊，农业机械化水平也极低，单靠人口红利解决不了问题。这么大的一个农业国家，粮食还必须得依靠中美英等国家，而中国农业机械化水平高，还有众多水稻、杂交等专利核心技术。西方看到了这种情况，推波助澜，让其大力培养计算机人才，然后把那些精英人士全部拉过来，获利的还是西方。所以不管怎么看啊，西方跟印度人打交道，都是一个只赚不亏的好营生。
但是我们却不能单纯说印度傻一无是处，因为他的确靠着好人缘谋取到了发展的红利。根据美国智库世界人口审查报告显示印度2019年国内生产总值达到了 2.94 万亿美元，超过英国和法国，成为世界第5大经济体。若以购买力评价计算印度的 GDP 总额为 10.51 万亿美元，远超日本和德国。当然这只是疫情前，疫情发生后情况就完全不一样了，我们就不做赘述了。此外，印度政府采取的放松工业管制、减少对外贸易和投资的管制，以及国有企业私有化在内的一揽子措施可以持续为印度经济助力。所以印度自身还是有实力的。除了经济之外放眼整个南亚印度洋，印度都没有任何对手，还有其自身的性格原因。别看他现在是中立一旦出现突发情况，比如说中印战争的失败他就立马转身跑向西方国家的怀抱。印度处在边缘地带，谁都可能是朋友，谁也有可能是敌人。美国不会直接选择面对中俄，俄罗斯也不会直接选择面对中美，而且赶上老拜正在拼命的围堵中国。要是把印度这个关键节点惹怒了，跑去跟中国站在一起，那么拜登就有可能全盘皆输。所以印度这个最大的中立国就像是一枚不定时炸弹一样。好在现在的印度人也逐渐看清了，自己也只是西方对抗中国的工具罢了。疫情期间美国人给印度画的大饼现在可能还没消化完呢。老拜的储备库都要爆出来了，说好的疫苗最终也没分给印度一支。而澳大利亚、日本早在第一时间就获得了美国的援助。美国的亚太同盟，印度、澳大利亚、日本、韩国，其他3个国家只要有护照，在10几分钟内就可以随便飞向美国。而印度呢，需要经过大量繁琐的审查流程，排队等待签字等等。也能看出西方是打心眼里看不起印度，只不过想榨干它最后一滴的价值罢了。所以印度的这个好人缘必须是画上引号的，有得就有失，这就要看印度自己怎么衡量了。其实在建国前西方区别对待中印的态度还没有那么明显，直到建国后才是真正的分水岭。当时的印度政府极为妥协，一是不能建立完整的政府体系，二是不能彻底废除种姓制度，三是不能消灭反动势力，更不能建立强而有力的中央政府。就看这3条，你就说印度人这腰杆软不软吧？难道这就是印度人瑜伽厉害的原因？英国殖民者在印度犯下种种罪行，屠杀平民，掠夺资源，分裂印度，离开时还强制留下种姓制度，肆意玩弄人权等等。但在印度看来这些都无所谓，什么同胞性命、民族大义，甚至人格尊严，在印度人看来这都无所谓，并且印度至今仍然感谢英国人造福印度、治理印度。我就不明白了，敌人拿你不当人，为什么自己还拿自己不当人呢？自己的国家不能有自己的中央政府，不可以消灭反动势力，不能建立完整的政府体系，领导人甘地开启的非暴力不合作运动看着像那么回事可实际上就是挂个名罢了，无非就是对敌人的跪舔。从来都没有经历过大革命，怎么可能彻底摆脱英国统治的阴影呢？国内一盘散沙还不计前嫌，时不时的跟早已离去的英国抛媚眼，这种妥协又听话的属性，老外能不喜欢吗？而反观中国铮铮铁骨，自强不息，以顽强的生命力在西方的夹缝中砥砺前行。而西方人也在和我们的数次博弈后逐渐明白，这种精神是我们民族的基因，是刻在骨子里的，是永远磨灭不了的。当民族危机愈发严重的时候，当外部压力愈发明显的时候，中国人民自强不息的民族精神就愈发凸显。在这种精神的支撑下，我们会更加团结一致，会更加凝心聚力，迎接一波又一波的严峻挑战。伟大的精神能够让我们在遇到艰难险阻的时候看到希望，看到光明，攻克一个又一个的难关。在抗击新冠斗争中，伟大的中国精神熠熠生辉。在科技创新中，我们一次又一次的突破围墙，超越自己，也超越了对手。他们怕了，没想到曾经那个不值一提的中国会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有如此高的成就。由于中国的崛起，西方世界面临巨大的竞争压力，同时利润开始不断下滑，依靠技术垄断获取高额利润的时代正在逐渐逝去。养尊处优掠夺惯了的西方世界当然不允许中国站起来，因为这样他们的霸权主义，他们掠夺来的高福利生活都将结束，所以他们卸下了伪装，露出了丑陋的嘴脸。那么现在你明白为什么印度如此受欢迎，而中国却要处处遭到围堵打压了吧？这个世界上有些人注定平凡，而有些人注定要改变世界。好了，我是大熊，这里是好奇书签。你觉得西方人会怎样看待印度这个骑墙派呢？一定要在评论区留下你对印度的赞赏，我非常需要您的长按点赞、转发、关注，感谢有你。